内政部第二部长杨立明说，针对毒品影响的不实信息有所增加，社会需要齐心合作应对这个现象。内政部第二部长杨立明在全国防止嗜毒理事会及新加坡速毒协会举办的活动上致辞时说，全球毒品问题正在加剧。他以大麻相关的不实消息为例，说有些人声称大麻不危险，而且赞扬将它合法化的国家。不过这些地方开始出现令人担忧的毒品情况。美国之前一项针对双胞胎展开的毒品调查研究也发现，大麻合法化会带来严重的后果。These identical twins lived in different states. The twin living in the state where cannabis is legal used cannabis 20% more frequently than the twin who lived in a state where it is illegal. That's quite clear evidence.杨立明指出，社会需要发声来打击毒品相关的不实消息，而新加坡速毒协会在这方面也提升公众对毒品的认识。他说，政府需要非政府组织的合作，才能够一同实现无毒品社会的愿景。多名国际代表也在今天的活动就毒品带来的挑战交换意见。